师在睡觉，小巫师很累。对啊，大家都不行。现在大概7:05了，准备要回家了。那回家我就来接，还在等另外三个人，那他又睡了。然后在出口的可能星巴克那边等他们。哎，星巴克可以去，去看看别走了。走了。你看这两个最后一刻了，还在看这个，人已经累屁了，还在看。但是 Universal 这个好有纪念意义啊，对啊，真的、啊，对啊，多少钱？也是11块，十一块，不赚呀。但是我觉得这个好像更可爱。可以，哎，这很可爱呀，这好好玩，这好好玩，赶快买，很疗愈。好好玩，我也觉得，我的天。这我都没有那么多把钥匙，却有那么多把钥匙。谁在意这个呢？现在是晚上7:45，关门前15分钟。好，关门前15分钟，我还下了一是吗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骗我？真的啊，8点不是8点关门吗？那怎么还这么多人往这边走？我们是走反了。不知道哎，他们不知道进来干嘛。那他们还期待我们往那边走干嘛？我们刚刚确实走错路，我们现在往我们刚刚是往园区里面走，难怪大家都能跟我们逆向，就像在高速公路上面说，哎，怎么所有的车都在逆行啊？结果是你自己逆行。我看一眼，可能是买到那个转圈圈的太高兴。我们走了多久走出来啊？不知道哎。就是走，我们好像走了快半个小时才走了出来。经过一家店就进去逛，然后大家就买点东西出来，然后再去上个厕所，然后发现哎走错了路，然后再逛一家店，然后再出来。已经过了半个小时了吗？超过了。现在时间已经是8:20了。妈呀！礼品店是不会关门的。对。这边就是你出园区之后，走之前再捞你一次。完了，又在看这个钥匙圈了。我喜欢。我们会不会走不出这个公园、啊？应该不会。完了，还好我看到了他，还好他也是11块，他很良心。准备要离开的时候，更那个买买买。这样子一天下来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一天下来钱包空空，有点被吓着。那明天还要再来，这两个人明天还要再来一次。那我就不行了，我就要去那个。有的人明天要开会，有的人今天再来一次。已经想好明天要怎么弄了吗？明天我们来了，直接去哈利波特那一区开始拍照就好了。我们把照片拍完了之后，然后我们就去施魔法，好不好？哦，你们还要再施一次魔法？我要施魔法。今天施的不够多吗？这样子那个元气大伤哎。元气大伤，我的魔法值有限。对啊，那个什么。也可以再看看还有没有什么。MP 值有限。什么可以玩的？我们可以玩一些儿童项目啊。儿童项目，像刚刚那个吗？对啊，像坐着车看猫啊，就是那种。看动画片那种我们可以。那种排队人又少的。吹空调的项目没有，那是因为刚刚，那可能是因为刚刚那个快结束的人才这么少。你看这个傻子还在这里，好喜欢。我们现在就在坐在这边等那个另外一群人过来，跟他会合。这个人，看看佛州这个人，佛州人果然是那个疫情最严重的一周。人真的很多，啊，都没少买啊。我也觉得 ，Jason 花的是最多的吧？对吧？因为你花的应该最多，你还帮你家里人带了。对啊，我带，光是星巴克的杯子就有4个。对，我自己留一个，然后那个给我家里那个弄3个过去。你不买？昨天迪士尼的好像25还是26，反正25左右。那个 Animal Kingdom， 他没有 Magic Kingdom 的杯子，所以就没买了。也有可能有，我们没看到吧？应该要有的，对。
就你转它一下，就非常的疗愈。呀呀，这里你们是体验派，我们是花钱派。对，你们买了很多东西吗？对呀、啊，你看这个是刚刚品面了，哦，这么多。所以它都可以装饮料，没装哎，啊，没装啊，可以装，是啊，就是可以啊，用了，我们还试魔法了，它那个羽毛可以飘起来啊，我们会喷水啊，会干嘛？对，我也买了，这个，啊，好可爱，这还可以贴冰箱上，哇，这好可爱，啊，好可爱，他在看书吗？他在写字，看我弟，超可爱，我也前面那一家店有，啊，有一家那个。Studio 那个 Universal 商店，那个商店，嗯，里面好多东西哦。我们去逛一圈，可以啊，可以去看一眼。可以啊，我们在这里。我也在等你们。没关系，我们在这里。对啊，不着急，去吧。对吗？这一群人又跑去购物了，真的是让人离不开。购物嘛，永远的主题。超级棒！晚上九点半，我们终于走出来。我们终于走出来了，晚上九点半，差一点就走不出来了。作品了很多次，一直在买东西，有点背光。我们在那个最远的地方，最远是哪里？一汽呀，一汽。哦，你们在一汽，我们在那个哪一个？那我们等一下家里见，拜拜，拜拜。现在时间是9:45。哎，我们不是8点就关门了吗？我们怎么9:45才在停车场？就很神奇，就鬼打墙，你知道吗？鬼打墙出来，向前进。你觉得好玩吗？我吗？我觉得好玩，但是我觉得好不够时间，我好想要玩很多很多很多东西。The next day。格鲁那个肯定是。车，他们的车啊，好可爱！他们要去那个邪恶科学家的那个聚会，你记得那集吗？Universal 的 VIP 票，
天还有哎、欸，还有真的有 voucher 食物的 voucher 多少？那个我不敢玩。那个点，你去新加坡的时候你有玩啊？对了，我记得是不能跟你同台。看一下，我觉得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因为会很空啊，干啊，会很空，会很空。